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香港新闻快讯，我是 Ian。香港的资深传媒人欧嘉玲在周一晚上的时候宣布，她在香港电台主持了11年的节目《自由风自由凤》，竟然突然被告知说不用她再继续主持下去了。他认为呢，是因为管理层不喜欢他在电台节目以外所撰写的文章所致。现在香港原本的公共媒体香港电台呢，正在大清洗，所以呢，这起事件很明显就是被秋后算账嘛，而且呢，还是当晚告诉你，然后就让你做到今天为止，之后就不用来主持了。这很明显就是秋后算账，而且还是一点面子都不给你的那一种。香港政府宣布，自7月1号起，禁止所有从英国来港的民航客机着陆香港。国泰航空则表示说呢，由香港飞往伦敦的航班呢不受到影响。这个决定呢没有政治考虑，我是不信的啦。香港独立媒体创办人之一的林霭仪在网络上呢以英文撰写文章称，过去几天呢有其他香港的独立营运媒体呢收到匿名的威吓讯息。他说呢，这些讯息详列了公司董事会和员工的姓名，连 part-time 兼职的记者名字都有。我只能说，现在在香港的新闻工作者真的要很小心。香港独立评论人协会召集人吕秉权表示，在港区国安法实施之后呢，在香港做评论工作是越来越高风险，认为现在官方不接受任何评论员的看法跟北京不一致的。所以呢，也有不少评论员选择离开香港或者封口，那主要就是跟现在地雷红线到处都有关。其实坦白来说啦，现在在香港基本上什么都不能讲，所以如果真的要为香港发声的传媒人呢，真的是要离开香港，才有可能保障得到自己的人身安全。香港公务员事务局的局长聂德权表示，港府呢与中央的国务院港澳办、广东省和深圳市沟通，希望尽快落实香港的公务员到大陆任职数个月的安排。他说呢，透过亲身体验认识国家的体制、政府的运作、社会情况，这对了解国家，特别是在大湾区地方更重要。因为大湾区的发展最重要是在一国两制的基础之下做政策的创新，所以要了解香港，也要了解内地。哇，现在还讲一国两制，有人信吗？不过其实我真的很怀疑的一点就是，好啊，就算这一群的香港公务员真的到大陆去工作几个月，但是北京真的会相信这一些香港的公务员吗？特别是像传统的 AO 啊这一群所谓的港英余孽，就算他们真的去大陆过水，北京真的会相信这群人吗？不过如果入党的话呢，可能就另当别论了吧。或许以后每一个香港公务员都得要加入共产党才行了，这其实可能性蛮大的。前香港众志的成员周庭，他的脸书专页呢被发现已经关闭了，显示为无法浏览。但是呢，他的其他社群媒体账号，像是 Twitter、Instagram、YouTube 呢，还存在着。那周庭呢没有回应说，到底是他自己删除了粉丝专页，还是删除的原因是什么？那我猜啦，可能跟国安处的要求有关吧，但目前还不太清楚。或许是有某种交换条件吧。香港呢有政治团体表示说呢，会在7月1号当天在铜锣湾等地方设所谓的街站，也就是类似像台湾的小摊位这样吧。主要的目的呢，就是要反对政治打压。那警方已经放话说呢，当天会严阵以待哦，部署和6四当天差不多的警力。哇，是要这么夸张吗？现在香港有国安法，根本也乱不了，就只是这么和平的设一个摊位，就要被这样大阵仗的对待，真的有需要这样子去浪费警力、浪费公帑吗？职工盟呢，则表示说，他们在7月1号当天呢，会在铜锣湾和旺角摆3到4个街站，那主要呢是希望呼吁释放政治犯，反对政治打压。而社民连则表示说呢，7月1号当天呢也会设街站，那他们呢大概会设2到4个街站左右。那现在在香港呢，就连这样和平的去摆一个摊位、设一个街站，去宣传自己的政治理念，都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。我敬佩他们的勇敢，那当然也希望他们一切平安。香港电台的节目午夜讲场的主持梁启智在昨天就说，
他收到通知要终止节目，而另一位主持是作家的邓小华呢，也在社交媒体上面证实了这个消息。午夜讲场这个节目呢会立刻停止制作，而且呢已经录影的节目呢也不知道能不能播出。香港电台呢作为曾经香港一个非常优秀的公共媒体，制作过许多很优秀的节目，像是铿锵集啊、议事论事啊等等之类的。我还记得我大学的时候，我的政治学老师就曾经接受过香港电台节目议事论事的专访，应该说是访问啦。那主要就是报道有关于台湾大选的消息。那其实这个节目真的做得很好，甚至比起台湾的政治类节目做的还要更详尽，所以很感慨啦。现在一个这么好的公共媒体，香港电台被这样子搞，唉。好的，那本集的香港新闻快讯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们的节目，记得按赞、留言和分享哦。我们今天晚上再见，拜拜。